是口头咨询的，是问题。不好意思哦，请你尊重人家发言好不好？我每次在讲话，你插什么话？没你在讲话，我有在插话吗？我过来，快给你，不挑啊！院长，我有说错吗？根本不尊重人嘛！啊，赶快离开，台北没有发言王了啊！我连续问你两天，你说 OK。今天早上我拿给你签的时候，你说拿包收走就一直跑，然后拿出来这里奚落，这是能讲的话吗？这是像那个唐人董超讲的话吗？我们还原一下哈，要求他放的空调。这已经直接人身攻击了，我这样不能。啊，你做歹事没？刚刚哈，院长，我觉得这个没有什么好讲的。我觉得这样，能见下东西。胃的话，大概就是再增加一个半小时左右。你现在跟院长讲说，院长你要给我再回复我的质询权了、啊。我想任何人都应该没有办法有这个雅量。